大家好，我是小安，欢迎您在百忙之中观看我的视频，每天为您分享健康养生知识。感谢您一直以来对我的支持和鼓励。最近天气气温下降，越来越冷了，老刘家的气氛也随之凝重起来。刘大爷近来嗓子总是咳嗽不断，喉咙仿佛有东西卡着般难受无比。老爸一心想要缓解他的病痛，各种偏方药品，几乎4个病医院也成了他每周必去的地点。刘大爷的咳嗽似乎愈发严重，整个家庭都弥漫着一股无形的忧愁。孙子小刘一直很担忧爷爷的健康，一热放学回家，看见爷爷又在干咳，不由得皱起眉头。他听说过现代医学虽然发达，但是有些传统食疗方法也能起到意想不到的效果。对这些祖辈传下来的老方法总充满好奇。这一天夜里，李婆婆在厨房里忙活，一阵阵果香弥漫。刘大爷注意到这味道和平热文化了的药味大不相同，这温暖的气息让他不觉得好奇起来。原来是李婆婆再煮一锅老方子，提到了止咳包药，由白萝卜为主的一道传统汤药。这一锅汤药不仅解了刘大爷的燃眉之急，也成了老刘家的冬日回忆。小刘学到了食疗的真谛，老刘和他的老伴在享受美味的同时，延续了传统阖家的温情。而且刘大爷的咳嗽也得到了非常好的治疗，堪称是治咳最狠的神仙秘方。下面随着我的视频，一起来看看怎么做的吧。首先准备1根白萝卜，我们不用去皮，但要把外面的这些泥洗干净。白萝卜含有大量的维生素 C、膳食纤维、矿物质和多种微量元素，可很好身体促进肠道蠕动，改善肠道环境，有利于人体健康。除了营养价值之外，白萝卜具有非常好的药用作用。中医认为白萝卜味甘辛性凉，能有效生津止渴、清热解毒、消炎化痰止咳、顺气消食。在《本草纲目》中，李时珍将白萝卜称之为蔬菜中最有力者，这足以说明白萝卜的营养价值和药用功效之强大。那我们经常吃白萝卜有哪些功效和作用呢？第一，被改善呼吸道问题。白萝卜中挥发性成分具有杀菌的功效，有助于身体缓解咳嗽、感冒、鼻塞等呼吸道问题。第二，增强身体消化功能。白萝卜含有大量丰富的膳食纤维，可有效促进肠道蠕动，增加排便次数，帮助消除身体便秘问题。第三，促进身体血液循环。白萝卜中含有大量丰富的维生素 C 和铁质，可有效促进身体血液循环，增强身体免疫力，预防贫血。第四，降低胆固醇。白萝卜中的萝卜硫素可有效促进肝脏排毒，减少身体胆固醇的合成，有助于降低血压胆固醇水平，保护身体心血管健康。第五，抗氧化作用。白萝卜含有大量丰富的抗氧化物质，比如维生素 C 和类胡萝卜素，可以综合自由基，延缓衰老，更好保护细胞免受损害。第六，促进身体肝脏健康。白萝卜具有利尿的功效，可有效帮助排除体内的废物和毒素，清洁身体肝脏，维持其正常功能。我们把萝卜洗干净，不用去皮，然后切成片。切好的萝卜片放入一盘备用。接下来准备1个雪梨。雪梨是好多人都喜欢的一种水果，口感清甜无比，特别解渴。雪梨药用价值非常高。第一，可润肺止咳。雪梨具有润肺止咳的功效，对肺热咳嗽、痰多咳嗽等症状有一定的缓解作用。
雪梨中含有大量丰富的水分和维生素，可有效起到润肺的作用，帮助缓解咳嗽。第二，消炎清热解毒。雪梨具有清热解毒的功效，对热病引起的口渴、咽喉肿痛等症状有一定的缓解功效。梨中含有大量丰富的水分和矿物质，可起到清热解毒的作用，帮助身体降低体温。第三，润肠通便。雪梨具有润肠通便的作用，对便秘、大便干燥等症状有一定的缓解功效。血中含有大量丰富的纤维素和果胶，可有效起到润肠通便的作用，帮助改善身体肠道功能。第四，养阴生津。雪梨具有养阴生津的功效，对有口干舌燥、咽喉干燥等症状有一定的缓解作用。雪梨中含有大量丰富的水分和糖分，可有效起到养阴生津的作用，帮助改善身体口腔和咽喉的湿润度。我们把雪梨清洗干净，不用去皮，只需半个切成片，放入一旁备用。接下来，我们准备一块生姜。在日常生活中，人们经常把生姜作为炒菜的一种调味品，这样不仅可去除食物中的腥味，而且可以让菜变得更加美味。其实，生姜除了用于调味之外，还具有养生保健的作用。生姜具有发汗解表、温中止呕、温肺止咳、解郁泻毒和药毒的功效。生姜用于发表，主要为发散风寒，发汗作用比较弱，多用于治疗感。把生姜清洗干净，切成姜片，放一旁备用。我们再来准备一根大葱。咳嗽是一种常见的症状，它可能是由感染、过敏、气管炎、支气管炎和其他呼吸系统疾病引起的。大葱作为一种常见的菜品，在中医中具有清热解毒、散寒止咳的作用。以下是一些关于咳嗽吃大葱的好处。大葱含有丰富的挥发油和硫化物，这些成分能够使人体内的毒素迅速排出，有助于抵抗病毒感染和炎症。大葱具有温热的作用，可以散发出热气，有助于缓解寒性的咳嗽和喉咙痛。大葱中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 和纤维素，这些成分可以促进血液循环，增强身体免疫力，防止感染和炎症。大葱中含有的硫化物等化学成分具有抗癌作用，能够抑制人体内的癌细胞生长与扩散。接下来再准备10克左右的枸杞汁。第一，枸杞汁可提高人体的造血功能。枸杞子可增强造血细胞的增殖，能增加白细胞的数量，使我们人体的造血功能增强。第二，抗疲劳。枸杞子可使肝糖原以及肌糖原的储存量增多，使人体活力提升，可抗疲劳。第三，可有效增强机体免疫功能。吃枸杞汁可提高机体功能以及增强机体抗病能力，可使机体对各种有害刺激的适应能力增强，防止病邪入侵，增强身体健康恢复。枸杞汁洗干净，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准备一个养生壶，把雪梨、白萝卜还有生姜放入养生壶里，加入1000毫升左右纯净水，煮15分钟。制作视频不易，朋友们，小安每天都在用心教大家做养生。如果您觉得我的视频对您有帮助的话，麻烦您动动您发财的小手，给我点个赞吧。非常感谢您的支持和鼓励。15分钟时间到了之后，我们把刚才洗好的枸杞汁也放入进去，再煮5分钟。5分钟之后，我们直接喝这个水，不需要加其他任何调料，都很好喝。清甜的口味，白萝卜、雪梨、大葱、生姜加在一起，堪称是止咳最狠的秘方。早上喝完，晚上就止住咳嗽了，体内痰液也没了，
嗓子清爽，肺也舒服，精神好了。喜欢的朋友不妨收藏起来试一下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一直以来对我的支持和鼓励，祝大家每天开开心心、快快乐乐、健健康康、平安幸福。我们明天再见，拜拜。